陆新颖，谢谢上帝的恩典、家人的支持和珍珍老师、宋生平老师，谢谢公事，谢谢。我想当初如果不是因为何老师有给予一个很专业的教导，然后也能够让我去 Berkeley 以2年的时间完成学业，并且回来台湾能够很迅速的接轨这个产业，在这方面真的很谢谢何珍珍老师。Music Cell Education